鱼虾螺生物除丝藻不靠谱。东伟先生，大事不好啦！我的鱼缸爆发丝藻啦！麻烦推荐一下能吃丝藻的鱼虾螺啊。对于火山石古法生态缸来说，丝藻是一个非常令人头疼的问题。它在每年深秋到早春，几乎就是火山石古法缸里的常客。时间到了，总会如期而至，理不断，车还乱。特别是前几代火山石缸，火山石底沙直接裸露，丝藻直接着生在火山石颗粒表面，一扯丝藻，连带着把一整层火山石颗粒都扯出来，顺便带出火山石底沙中栽种的水草植物，连根拔起。当然还会扬起火山石底沙中吸附的脏东西，使得鱼缸水质瞬间很脏。前几代火山石古法缸除丝藻是比较麻烦的事情。有人可能会说了，使用那些能吃丝藻的鱼虾螺来控制丝藻不就行了？没错，网上确实充斥着类似的大量宣传，这种鱼吃丝藻就像缩面条，那种虾啃丝藻效果特别好，那种螺一螺入缸寸藻不生，牛叉吹得震天响。如果鱼虾螺除丝藻效果真像宣传中的那么好，显然丝藻就不会成为一个问题了。东龟先生，这些号称能吃丝藻的鱼虾螺，真的是一点丝藻都不吃吗？那要这么说的话，那些卖除丝藻鱼虾螺的商家都是骗人的。倒也不能这么说，东龟先生曾经试验过螃皮鱼、条纹小巴、花腰虾、黄金螺，它们确实都是吃丝藻的，而且有些吃丝藻的效果还非常不错。例如花腰虾、中华小长臂虾，吃丝藻就很卖力，清理效果也挺明显。如果数量足够的话，一个晚上就能将丝藻剃头。既然有效果，能除丝藻，东龟先生，你为何又说他们吹牛叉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这些所谓的能除丝藻的鱼虾螺，基本都是一次性的，也就是在入缸初期吃一阵子丝藻，后面被规律投喂以后就不再吃了。有些虾货螺，例如小龙虾、黄金螺、福寿螺，确实可以长期吃丝藻，但它们同时也会吃水草，都是水草收割机。综合来看，目前使用鱼虾螺这些生物工具控制丝藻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情况。绝大多数号称能吃丝藻的鱼虾螺，效果都是一次性的，很难持久。个别确实能很好控制丝藻的，又吃水草，所以在有水草的缸里，想要依靠鱼虾螺来除丝藻，基本都是不靠谱的。当然，本身就打算一次性除丝藻的除外。以前东龟先生也曾给大家分享推荐过使用花腰虾来除丝藻的案例，但问题是，如果我们只是着眼于单次除丝藻，而不是长期控制丝藻，那为何还要去使用这些鱼虾螺呢？直接手动人工清理就可以了，使用废弃的筷子、牙刷之类的工具，直接把丝藻团一团扯出来就行了，省时高效。总体来说就是这样，想使用鱼虾螺来除丝藻是非常鸡肋的一件事情。东龟先生不再推荐大家去花钱买这些除丝藻的生物工具，无法从根本上解决丝藻问题。